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影片发布的今天，2021年9月11号是911恐怖攻击事件20周年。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20年前那一天，第一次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你在做什么呢？这起人类史上伤亡最惨重的恐怖攻击，深深震撼了美国和全世界。从此，各国机场的安检措施大幅升级，伊斯兰的宗教形象蒙上了阴影。不过呢，这一集要来关注的是美国如何回应这场恐攻，包括挥军入侵阿富汗和伊拉克，还有大幅提升政府监控人民的力道和权限。这些做法让美国更安全了吗？又引发什么样的争议呢？2001年9月11号，19名歹徒劫持4架民航机，冲撞世贸双塔和五角大厦等知名地标，造成将近3000人死亡，25000多人受伤。事件发生后第3天，在全美上下一片同仇敌忾的气氛之下，美国国会火速通过作战授权案。同意总统针对规划、授权、执行或协助911恐攻的人士或组织，或者窝藏这些歹徒的对象，动用一切必要且适当的武力。尽管第一时间没有组织出面坦诚犯案，美国情报单位很快认定凶手是盖达组织。而当时呢，统治阿富汗的塔利班政权不愿将盖达首脑宾拉登和相关人士移送到美国接受审判之后，美国随即带领了多国联军攻入阿富汗，要将宾拉登和盖达成员绳之以法。这也是美国所谓反恐战争的起点。They used to put out there in the old West a wanted poster. It said wanted, dead or alive. All I want, America wants him brought to justice. That's what we want. 美国与多国联军跟阿富汗的北方联盟合作，推翻了塔利班政权之后，2002年又将矛头转向了伊拉克，指控海珊政权违反联合国安理会决议，试图生产大规模杀伤性武器，以及跟盖达组织合作，威胁到美国国安。In the events of September the 11th, we resolved as a nation to oppose every threat from any source that could bring sudden tragedy to the American people. This nation will not live at the mercy of any foreign power or plot. 两党国会议员再度通过了作战授权案之后呢，隔年2003年，美国再度率领多国联军进攻伊拉克，并且在短短1个月内就推翻了海珊政权，随后就开始清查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并推动过渡政府，展开民主转型。入侵阿富汗和伊拉克是为了扫荡恐怖组织，但当时谁都没有想到，这2场冲突都拖延超过10年，而且呢，企图建立民主体制的过程都非常不顺利。在伊拉克这边，尽管海珊政权的人权记录确实是劣迹斑斑，但联军始终没有找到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的证据。同时呢，美国情报单位也出面表示，海珊跟盖达组织并没有明确合作的迹象，让白宫发动战争的2大原因都被打脸，军事行动的正当性在国内外都备受质疑。就连前联合国秘书长安南都表示，美军入侵伊拉克不符合联合国的宪章。虽然2011年之后，美军在伊拉克的主要战斗任务宣告结束，部队人数呢从10几万缩减到不到1万，但后来为了围剿伊斯兰国以及协助伊拉克政府军，美军一直没有真正离开。2020年初，川普政府在伊拉克境内刺杀伊朗将军苏莱曼尼，也引起当地人民反感，觉得美国似乎是无视伊拉克主权。尽管美伊双方的合作基础依然存在，但为了安抚民心，拜登政府已经宣布2021年底将结束战斗任务，美军只扮演训练和咨询的角色。而在阿富汗这一头，20年下来，并没有建立能够稳定治理全国的民主政府。美联社分析，在美国政策多次转弯，加上急于将麻烦的内部治理工作交给跟联军合作的北方联盟，反而导致政府派系斗争、贪腐、群态主义盛行，给了塔利班卷土重来的机会。And Afghanistan was largely handed over to the Northern Alliance people to run in any way they saw fit, which then brought in that corruption and certainly fueled by the massive amounts of dollars that were brought in those first few years. It was a CIA-led operation. Hamid Karzai, the president at the time, admittedly said suitcases of money came in.
So I think that was the beginning almost of the end. 那不止这2场战争让美国陷入难以脱身的泥沼，为了反恐而发动战争、行使国家自卫权的正当性，其实也越来越站不住脚。前面提到呢，9·11事件同一年通过的作战授权案，仿佛成为历任美国总统发动军事行动的空白支票。2018年的国会报告就发现，除了阿富汗和伊拉克之外，以这个授权案为法律基础的军事行动呢，超过40次，范围涵盖10多个国家，包括古巴、索马利亚、菲律宾等等。只要可以跟盖达和相关组织沾上边，似乎行政部门就可以跳过国会的监督，动用军力，也让外界观感不良。A bipartisan majority of senators don't want the president waging war without congressional approval. That sums up the whole thing. The president does not have the authority to go to war. The president, Trump or any other president, cannot plunge the United States into an endless conflict in the Middle East. 在人民无心恋战、两大党也有共识之下，美国国会已经展开撤销作战授权案的过程。众议院和参议院的外交委员会先后在今年表决通过议案，预计呢今年之内就会在参院院会表决。那如果过关的话，等于国会从总统手中把反恐战争的开战权拿回来。除了发动战争之外，9·11事件之后的另一个大转变，就是政府对人民的资讯监控大幅提升。9·11的事后检讨过程中发现呢，情报、维安、执法单位之间的横向联系不良，错失了预防恐攻发生的机会。因此呢，恐攻发生之后不到2个月，美国国会就通过了爱国者法案，成立新的国土安全部，同时呢，也给予维安部门更高的调查和情搜的权限，以防悲剧再度重演。法案通过之后，有些调查方式呢，却引发了高度的争议。例如，只要获得法院搜索令，就可以先斩后奏，未经屋主同意偷偷进入目标的住处搜证。还有第二，针对同一个目标，只要申请一次的搜索令，不论对方更换手机号码或者居住地，都可以一直监听监视下去，也可以扩大调查范围到跟目标接触的其他人，就是所谓的机动式监听。那第三，针对孤狼嫌犯，也就是没有明显跟外国组织有联系的目标，相关部门可以主动展开调查，降低法院授权的门槛。那最引人注目的呢，则是有关单位可以向电信公司跟网络服务商调阅和储存大量电话记录和电子信件，也就是所谓的棱镜计划。而棱镜计划呢，在美国国安局的约聘人员史诺登2013年公开泄密给媒体之后，引发了轩然大波。In recent years, these programs, together with other intelligence, have protected the U.S. and our allies from terrorist threats across the globe, to include helping prevent the potential terrorist events over 50 times since 9/11. Is the NSA have the ability to listen to Americans' phone calls or read their emails under these two programs? No, we do not have that authority. 国安局强调，调阅电话记录和电子信件，并不包括直接监听或监看这些私人通讯的内容。而且呢，自从9·11以来，已经因为这一些情资破获数10起恐攻计划，而历任的总统也通常站在维安单位这边。We cannot unilaterally disarm our intelligence agencies. There's a reason why Blackberries and iPhones are not allowed in the White House Situation Room. We know that the intelligence services of other countries, including some who feign surprise over the Snowden disclosures, are constantly probing our government and private sector networks and accelerating programs to listen to our conversations and intercept our emails and compromise our systems. 然而，在侵犯隐私的疑虑之下，2015年过后，爱国者法案被美国自由法案取而代之。新法呢，保留了大部分的原有授权，同时对政府部门调阅电话和电子通讯的权限加上更严格的限制。这样子的授权呢，每隔2-3年就要经过国会重新修正表决，而目前最新的时效已经延长到2023年了。9·11事件发生之后呢，很多专家担心之后会引发模仿效应，带来更多在美国本土的大型恐攻。截至2020年，受伊斯兰极端主义影响的恐怖攻击带走了107条美国人命。虽然呢依然是令人遗憾，但学者认为已经比9·11当时的预期要少很多了。只是呢，
变得更安全的美国也付出相当多的社会代价，更不用说阿富汗和伊拉克从此踏上完全不同的道路。而最让人感慨的是呢，这场反恐战争目前还看不到结束的一天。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老实说啦，911的影响真是非常广泛，就连 YouTube 也明文规定911是敏感的事件。那影片只要提到呢，盈利功能就一定会受影响。也就是说呢，今天这一集节目100%是黄标。不过呢，因为911 20周年实在是太重要了，还是值得好好的审视思考一番。所以呢，我们也是不管了，就先做再说。影片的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呢，记得按赞订阅。另外呢，也可以考虑使用影片下方超级感谢的打赏功能稍微补贴一下影片黄标损失的收入喽。